这个回圈资料结构与制定函数 ，OK， 就那、啊、其实回圈的资料结构我们该怎么叙述？主要的话呢，我们大概会有两个重要回圈，一个是 for 回圈，一个是 while 回圈，将来就把这两个学会应该就够了。啊，两个差别是 for 回圈有范围性的，好，然后呢 while 回圈它基本上不是范围，而是它会当你为 true 的时候它就做。当你后面有个逻辑判断为 false 的话，那就跳一回就不做了。OK 哈、哦，那所以呢哈，将来如果你要重复做某些事情的话，你可以交给回圈去帮你完成。那比如说我今天一个简单的练习题，我希望呢帮我把一加到99，帮我 print 出加总的结果。哎，那这应该怎么做？所以呢，理论上哈、哦，我们会需要重复，重复什么呢？一。然后下一个就 2,2 的话跟1的关系就相差 1,1,2,3,4 一直往后到99、哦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 for 回圈来玩。那怎么完成？我们大家来看一下。首先第一个齁、哦、我们的叙述方法，我大概把这个结果秀一下齁、哦、计算总和为这个数字。然后呢我们应该怎么样去撰写这个 for 回圈齁、哦、首先第一个诶特别注意齁、哦、for 回圈的叙述齁、哦、我们从头来过好了。首先第一个呢一样 for， 那我习惯空一格后面加一个 i， 这个 i 的值呢等于是个变数，这个变数的值主要是来自于哪里，诶 in， 后面加一个 in range， 所以将来会只要你是一个范围，那你就可以用那个 range 叙述，那这个 range 叙述的话它基本上就是帮你产生什么，产生你要的那个范围的值，那我希望那个值是从一，诶，所以特别注意哦 ，range 的第一个初始值，逗点，第二个是你要结束值。比如说我今天要一帮我加到99的话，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后面那个数字哦，你就输入100。诶，你想说不是到99啊？特别注意哦，到100停下来的意思，停下来，这意思不执行哦。所以哦，它会到99之后就100停下来啊。不过这个感觉当然有时候会有点要需要稍微记，你想说到9。不过没办法，这个 range 它的逻辑是这样，你就要去 follow 它的逻辑。OK， 那理论上逗点后面会有个一啦，意思是说 step 就是每相差多少哦，差一啊。不过如果你是差一哈、哦，跟各位讲不用。OK， 然后记得后面加一个冒号。好 ，OK， 叙述结束了。哎，这个时候的话 ，i 的词哈、哦，它就会出现什么？所以你现在 print 好了 ，print i 哈、哦，它就会怎么样？输出结果。各位可以看到，哎，有没有看到 print 嘛？因为它每跑一个，它就 print 啊，后面 print 会换行2,3。可是我现在不是要你把它 print 出来，我是要你把它怎么样？把那个 i 的值哦，哎，帮我累加起来，哎，所以接下来需要什么？需要累加。啊 ，print 就先不要 print， 我希望你帮我累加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也许我可以加一个 sum 哈 ，sum 的一个。一个变数名称好了啊、哦，后来发现哦 ，sum 好像里面本身就方选，所以换一个名字叫 ans 好了 ，answer 哈、哦、，answer 等于什么呢？累加的话呢，写法是 ans 自己本身加上这个 i， 哎，特别注意哦，它的叙述哦，一定是加完之后哈、哦，把它放到前面去，所以 i 的值如果一的话，那、啊、可是问题啦 ，ans 预设值多少？哦啊，如果当然你第一次给他了加，不过这个特别注意哦，因为 for 回圈底下记得一个说牌哦，这个说牌是指的是 for 回圈里面的区域的变数哦。可是将来如果说我要把它累加，这个就累加嘛，所以加一放到前面变一，在 i 变二嘛哈、哦，所以在它原来一加二来变三，存到前面去一直加，所以这种方式的话呢就叫累加，帮我加到前面啊，最后当然你可以把它 print 什么呢 ？print ns， 哎，不过特别注意哈、哦，因为你初始值就放区域变数，放在人家家里面，但是你将来要把这个 ns 的变数哦，要给外面全域变数用的话，会出错，什么出错、哦？你会发现执行，理论上当然我们在执行，你会发现，哎，他说这个名称他不知道，哎，为什么？因为哈、哦，这个变数呢是放在 for 回圈里面。那如果说你要给 print 输出，它不能到你，就有点像哦，你家东西在你家里面，我不能去你家拿，哎，那怎么办？特别注意哦，如果呢你要
给人家的话，你要放外面嘛，哦，所以我要放外面的话，记得哈，我们在这个地方第一行的地方，你就初始值一下，就先怎么样跟他讲说啊，我在 NS 哦放全域变数哦，我放在外面，那如果将来呢我要 print 的时候呢，我才抓得到哦，特别说这个概念要注意一下，因为如果你放里面，外面的人没办法去你家里面抓，OK 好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哈。那所以这个地方我把它 print 一下，你会发现结果就出来了。啊，但是一样了哈，这个前面呢，我们可以再把它加一个这个叙述嘛，就是什么加总结果，OK，也许这边加一个加总结果，OK 哈，然后冒号一下，然后后面的话呢就串接。但后面呢，记得要 string 一下，因为如果你没有 string 的话呢，把它转型，它就会出错哦。所以加总结果，打错一个字哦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加总的结果哈，把它做输出。OK，这样的话把它 print 一下，加总结果 OK。啊，另外顺便讲一下哈，这种写法哈，跟那个 VBA 写法是一样的。如果你 VBA 写这样 OK，但是另外有一种是精简写法，就像 Java 哦，Java 另外一种写法，ANS 等于是吧？这个就不用写，因为它这个它会认为说这个跟这个重复了嘛，所以以后如果你看到这种写法，你也不要觉得很奇怪。加等于 I，ANS 加等于 I 哦，其实就跟 ANS 等于 ANS 加 I 是一样的。OK，好啊，两种方法都可以。只是说呢，这种写法跟 Java 是一样的，但是这种写法你写 VBA 哈，或写 VBA，它不相容，好，所以就看个人习惯了哈，哪一种写法好呢？OK，你就写哪一种。OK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就把这个结果给 print 出来，好，那请各位试一下，这个是 for 回圈的第一个练习，好，那主要就是怎么样？主要就是利用那个 range 哈，range 这个 function 呢。它可以帮我在一个范围之内产生你需要的数字，好，所以它刚开始一到100停下来，所以100它不会帮你产生，也就是它会帮你产生到99哈。